现场以及电视机前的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又是崭新的一年，新一季的《寄祝乡愁》又和大家见面了。每当这熟悉的主题歌在耳畔响起的时候，萦绕在我们心头的乡愁就像树木的年轮一样又增加了一圈。而伴随着每一季《寄祝乡愁》的播出，我们对于乡愁的理解也加深了一层。这里是由中共中央宣传部、住房和城乡建设部、国家新闻出版广电总局、国家文物局联合组织实施，由中央电视台中文国际频道组织设置和播出的大型纪录片《寄祝乡愁》第四季开播的特别节目。那在这里呢，我们也感谢大家此时此刻的等候，也感谢大家四年来的陪伴。从2018年1月2日晚20点起，大型纪录片《寄祝乡愁》第四季将在中央电视台中文国际频道准时跟您见面。这一次，我们依然会用60期的节目，带您的目光聚焦于古镇，我们去感受古镇秉承的诚信、坚守的忠义和古镇文化的传承。1941年，日军发动太平洋战争，福建永春丰济桥皮局在各国的机构被毁，损失惨重，大量桥皮单据失踪。而在当时，银信合一的桥皮是华侨向家人报平安的纽带，一封薄批，几句问候，若干辛苦钱，寄托的不仅仅是赡养父母妻儿的义务，更是对家乡亲人的深深思念。
抗战胜利后，为了把侨批的款项足额赔付给侨眷，丰济侨批局先后派伙计远渡南洋各地，寻找当年的雇员和寄批人，一一核实数额。历尽艰辛，终于把因战争损失的10多万元侨汇全部兑付。对古镇五里街人来说，民族危难时挺身而出是义，同胞有难拔刀相助也是义。当年的侨批局就是用一个个善行义举，温暖着这片世代生活的土地。言必信，行必果，乱世守本，无信不达。所以中华民族呢，有着非常悠久的文化，而这种优秀的文化呢，就渗透了非常浓厚的乡土情怀。所以我们看到伴随着很多海外华人到海外去打拼的这个脚步，这种非常浓厚的乡土情怀也都沉淀成了美丽的乡愁。每一季的记住乡愁大型系列片播出的时候啊，都会赶上咱们中国的农历春节，这也是全世界的华人最隆重的节日了，当然也是每一个游子应该回家的时刻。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有请好妹妹乐队带来一首非常充满浓浓乡情的歌曲《归乡》，和他们一同演出的就是来自泉州和晋江的木偶表演艺术家们。牵着白回过长江，北鼓楼遥望西京都的过往，看不尽满眼风光。江山烟雨洒落悠悠江南，明月何时照我还？风涛千万里，金山水连天，却似江心一朵莲。南来的风，东去的水，浮云伴着游子归。西窗的雨，归来的你，醉在故乡斜月里。南来的风，东去的水，浮云伴着游子归。西窗的雨，归来的你，醉在故乡斜月。江心一朵莲，南来的风，东去的水，浮云伴着游子归。西窗的雨，归来的你，醉在故乡斜月里。
有请歌手朱晓琳演唱《童年的小摇车》。那一天，妈妈问我，童年最难忘的是你什么？中难忘那小小的摇车，接下来的这个节目呢，跟路有关。这是一条洒满了乡愁的路，虽然路途遥远，但是却被满满的幸福所包围着，因为啊，这是一条星星照亮的回家的路。这确实是一条幸福的路，幸福有时候很简单，就是回家吃饭。所以接下来呢，我们就有请庞龙和雷雨欣等人带来音乐情景短剧《星星照亮回家的路》。小时候多么熟悉的声音，夕阳下妈妈焦急的脸，喊破了多少风和雨，在召唤一个玩耍的童年。媳妇儿，回家吃饭。人间轻轻的一句话，大后成了感恩的起点。他陪着我美丽的乡愁，带着祝福梦回关山。回家吃饭，回家吃饭，不管你离家多吃饭，回家吃饭，一年
定会。爷爷，今年考试我又给您争光了。好啊，过年回来爷爷给你做好吃的。快到家了，今年我要带女朋友回咱家过年。真的吗？开车慢点。家人都盼着你们走吧。总有一条叫做回家的旅途，孤独少年一直走到了白头。总有一条叫做母亲的河流，在心底静静的流淌。总有一壶叫做故乡的烈酒，醉倒以后解不了思念的愁。总有一首叫做远方的歌谣，在心底轻轻地唱起。星星啊，照亮回家的路，月光啊，落在安静的山丘。孩子啊，仰望童年的大树。木节木，那都木节木。星星啊，照亮回家的路，月光啊，落在安静的山丘。孩子啊，我把故乡的泥土，木节木，那都木节木。星星啊，照亮回家的路，月光啊，落在安静的山丘。孩子啊，仰望童年的大树，木节木，那都木节木。星星啊，照亮回家的路，月光啊，落在安静的山丘。孩子啊，仰望童年的大树，木节木，那都木节木。星星啊，照亮回家的路，月光啊，落在安静的山丘。孩子啊，我把故乡的泥土，木节木，那都木节木。总有一壶叫做故乡的烈酒，醉倒以后解不了思念的愁。总有一首叫做远方的歌谣，在心底轻轻地唱起。乡愁是四目手中的那根丝线，
是回家的芬芳。我怀念旧日的时光，为一棵青春的树徜徉。那午后穿过的小巷，是出发的地方。我向往春天的暖阳，随一阵风温柔地荡漾。那梦中拥有的力量，是日出的东方。在世界心中最软的地方，它呵护了我的情与我画饼。
刚才我们听到的这一组歌曲呢，就是记住乡愁节目两次征歌活动当中获奖的优秀的歌曲。所以听到这些动听的旋律，在不经意当中触碰了时间和岁月的怅惘，通过这些歌曲仿佛让我们听到非常熟悉的乡音，看到母亲的身影。是的，世间情有千万种，第一情是母子情，那个带给我们生命的人，那个每每我们回头都在深情凝望着我们的人，那就是母亲，她也是我们乡愁的起点。时间越久，你越会欣慰这母子一场的情缘。段时光，你给我云朵，给我天使翅膀，我飞得越高，你笑得越晴朗。在你眼里，我永远是个孩子，这一生最让我幸福的是与你母子一场，母子一场，母子一场，最温暖的港湾是妈妈宽厚的胸膛。虔诚的期待是孩儿健康成长。
第四季的《记住乡愁》主题呢，仍然是中国古镇。那中国古镇也是中华民族的礼仪规范、道德伦理、家风古训，还有先贤文化的汇聚之地。正所谓槐花深处青石巷，故园笙歌老街坊。随着时间的更迭，古镇上感人的故事比比皆是，那里的乡愁乡音也最浓最美。我带给了开门主丫鬟丫鬟。大山之间，湘西河畔，一首首古老的兴山民歌在美丽的巴楚大地上传唱了上千年。随着时代的变迁，上世纪90年代兴山民歌悠扬的曲调开始慢慢消失，古老的山歌面临着失传的窘境。唱了大半辈子民歌的陈家珍老人看到这种状况非常着急，自此这位83岁的老人踏上了走村串户寻找散落民歌的路途。老人不识字，就把散落民间的歌本从歌唱者手里借回家，让家人抄好再教他记。年纪大，一首短短的民歌老人也要记上一个多星期。就这样，陈家珍用自己的方式搜集学会了上百首山歌。在老人的带动下，一家四代人都学会了兴山民歌。2006年，兴山民歌被列入第一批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陈家珍也被评为国家级传承人。如今耄耋之年的陈家珍用他高亢明亮的歌声歌唱着家乡，为后人留下一份难以割舍的乡音乡情，更留下了一个民族难以割舍的文化之魂。南戴高山大山那哟，记在那给父母的石头大哟海嘞，我左手几娘滚上的一山呢，我右手的八块我不在快哟，可问那个亲姑姑那儿没来。我是自由行走的花。
朋友们，在接下来的这个节目当中呢，我们为大家选择了在两次祭祝乡愁的征歌活动当中的获奖歌词，我们用朗诵和音乐对话的形式加以呈现，请您欣赏音诗画《不变的乡愁》。江南的雨啊，润了谁的喉？塞北的雪啊，白了谁的头？眼泪里流着爷爷的故事，梦乡里哼着儿时的歌谣。隔年的花呀，藏着谁的羞？今夕的月啊，洗亮了谁的秋？老槐树下那滚烫的眷恋呢，还有那村头招手送别的杨柳，那半壶暖肠的酒，那一碗养胃的粥，千里万里牵着衣袖，最疼是乡愁。那半壶暖肠的酒啊，那一碗养胃的粥，千里万里总回首，不老是乡愁，不老是乡愁。远远的那个地方，是我心挂念的故乡，家乡窗前的腊梅花呀，是否会依然绽放？远远的那个地方，是我离开的故乡，家乡门前的父母啊，是否依然在盼望？我想念那故国风光，想念那桌上的饭菜香，我思念那青梅竹马的同伴，思念邻里乡亲的笑颜。亲爱的，我亲爱的家乡，你是世界上最美的地方，美丽的我美丽的故乡，你是世界上最亲的地方。飞星赶月，梦中游，白沙鸥，黑耕牛，秋雨春风，花树满山秋，少小欢声追蝶路，关帝庙，状元楼，乡关万里载乡愁，短难休，愁悠悠。
天涯，何处意云收？虽是空巢老父母，眼未出，泪先流。六个民族，同一个乡愁，走遍千山万水，总是记挂在心头。在第四季的《记住乡愁》的拍摄当中，我们的记者走进了中国第一个土家族自治县。那今天，湖北恩施土家族自治州来凤县的乡亲们就来到我们的现场，给我们带来一段原生态的白手舞，有请他们。
谢谢，再次让我们把掌声送给来自土家族的各位民间艺术家们，谢谢你们。乡愁有的时候很模糊，它或许是夜深人静时的一场心痛，或许是雾里挥手时的一缕惆怅。乡愁啊，有时候也很具体，它或许是一首老歌当中的那句歌词，又或者是我们打给亲人的那一通电话。就像刚才我们看到的这土家族的白手舞一样，最初你跳起它的时候也许是快乐的，但是我们跳着跳着就会有某一处鼓点击痛我们心中那个最柔软的地方，乡愁就此扑散开来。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有请李春波为我们书写一封家书。很忙吧，身体好吧，我现在北京挺好的，爸爸妈妈不要太牵挂，虽然我很少写信，其实我很想家。常回来吧，替我问候他们吧，有什么活就让他们干，自己孩子有什么客气的。爸爸妈妈多保重身体，不要让儿子放心不下，今年春节我一定回家。亲爱的朋友们，想想看，我们有多久没有数数星星，抬头看看月亮了？是不是因为繁忙的工作，使你没有仰望星空的浪漫的心情了呢？是不是城市那纷扰的霓虹，遮盖住了月亮升起时洒下的银辉呢？其实生活当中有很多这样简单而纯真的美好，就比如小时候妈妈哄我们入睡时候哼唱的歌谣，这个歌谣在很长时间我们都不会忘记，歌谣当中隐藏着我们童年时候的欢乐的密码，而且也记述着不变的乡愁。
戏说笑粗，拌嘴拌酒拌胡椒，天涯望月月最明，故乡在我心里头。月亮夜城上高，万家灯火静悄悄，秋风凉月光长，照在我的笑脸上。月亮夜走遍海角天涯，心中常念老家。有请歌手侃侃演唱歌曲《老家》。那年我离开老家，天空中有雨在下，肩上的背包沉沉的，装满外婆的牵挂。我看到她眼中有泪花，风中飞着她的白发，拉着我的手啊，紧紧的，还有说不完的话。小鸟儿在
叽叽又喳喳，催我出发。田间的小路坑坑洼洼，我走走又停下。老家吸着它，啊啊啊啊，那年我回到老家，天空仍有雨在下，葡萄架下已空空的，没有外婆讲童话。恍惚中我又见到她，微笑着对我说话，温暖的手啊轻轻的拂过我流泪的脸颊。小河边的树叶儿沙沙，那是外婆在说话，老广播还在咿咿呀呀，可我再也见不到她。老家吸着它，啊啊啊，老家老家，脚步踏遍海角天涯，心儿却吸着它，啊家。
从乡愁不老的传承到积善守义的诚信，家国万里的情怀始终被中国人奉为忠孝节义的最高境界。在第四季的节目里，您常常会被这样的故事和人物所感动着。所以这也是我们记住乡愁系列节目受到观众朋友们所喜爱的原因所在，同时呢，也是节目组所有的编播制作人员不忘初心、行走在路上的动力。在山东琅琊有一个特殊的习俗，每到新年，家家户户都会插上崭新的五星红旗，这一面面国旗一挂就是一整年。这个传统起源于当地渔民的一种古老习俗，对世代以捕鱼为生的渔民来说，船上的一块红布曾经是渔民们祈求神灵庇护的寄托，而如今则成了一面面国旗的护佑。三千多年风吹浪袭，古老的琅琊台岿然屹立。秦始皇统一中国时，在这里留下的家国两相依的精神，穿越历史的时空一路走来，在古老的小镇上演绎出一个个动人的故事，而琅琊古镇人的家国情怀就融入进这一面面鲜艳的五星红旗，高高的飘扬在天地之间。提到乡愁，就有一个绕不开的名字，那就是余光中先生。这位被两岸的这个民众频频提起的名字，因为写作了这个乡愁，所以呢成为大家的记忆。而余光中先生呢，这位老人啊，已经带着他深深的思念魂归故里了，而他留下的诗篇也已经成为了绝响。说来也遗憾，其实本在我们《记住乡愁》第四季的拍摄选题里，我们是做好了要前往台湾去采访余光中先生的计划的，然而世事无常，我们最终没能赶在时光的前面去再见余老一面。我想我们在祈愿余老安息的同时，在这个舞台上我们俩再朗诵一下这首《乡愁》，应该是最好的怀念。小时候，乡愁是一枚小小的邮票，我在这头，母亲在那头。长大后，乡愁是一张窄窄的船票，我在这头，新娘在那头。后来啊，乡愁是一方矮矮的坟墓，我在外头，母亲在里头。而现在，乡愁是一湾浅浅的海峡，我在这头，大陆在那头。我在这头，我在这头，大陆，大陆在那头，我在这头，大陆在那头。这是最最遥远的路程，来到最接近你的地方。这是最最复杂的训练，影响去掉绝对的单纯。你我许片刻没闪远方的门，最后找到自己的门，自己的人。这是最最遥远的路程，来到最接近你的地方。
这是最最遥远的路程，来到以前出发的地方。这是最后一个上坡，迎向家园绝对的美丽。你我需穿透每场虚幻的梦，最后走进自己的门，自己的天。这是最最遥远的路程，来到最最思念的地方。这是最最遥远的路程，来到一切出发的地方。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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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这里来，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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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德夫先生，请留步。朋友们，让我们再次用掌声感谢胡德夫先生的演唱，也谢谢他从宝岛台湾来到北京参加我们特别节目的录制。那大家应该都知道，胡德夫先生素有台湾民谣之父这样的一个称呼。那今天呢要告诉大家的是，胡德夫先生跟余光中先生既是师也是友，所以我想您对于余光中先生的了解以及对于乡愁的理解应该都比我们多了一层，能不能跟大家谈一谈呢？啊，余光中老师，他从美国回到台湾的时候，在台大教了我们，那我上了他的课，比较文学还有新诗。他有一次形容我说，我是肚子里面带了一个风扇，带了一个风箱的一个年轻人。那余光中老先生有没有跟您分享过他心目当中对于故土的眷恋，对于乡愁的理解呢？有的，他分享的时候，我从他的神色，从他的那个凝视在海岸这边的那样的表情，去看到我小时候，我自己的姐夫，我姐夫是湖南的人啊，所以我用湖南话说，我是湖南人的舅舅。哎，那么今天我要说，台湾大部分的人口都来自于这里，这是他父祖之地啊。那么我想台湾应该回家了。是的，宝岛台湾应该回家，因为我们的根在这里。我们也欢迎胡德夫先生回家，谢谢您。盼乡音，盼望早回故里，青石巷充满温暖回忆。接下来有请歌手王二妮为我们演唱歌曲《盼乡音》。家时的场景还那样清晰，窑洞旁的叮咛还萦绕耳际，
只盼想家报喜，可亮亮的月亮一盼的心焦急。小时候的春节是最美季，清风瘦的腰鼓响彻黄土地，父母已白了双鬓，没能身边孝亲，到今天又想起，总是满
起羞涩，缠绕忧伤。思念如今藏在过客心头中，柔肠百转，恍然旧日梦重逢。出门荆棘，盈盈硝烟醉落殇。你是今生最爱，让我朝思暮想。重回乌篷渡口，西洲梦里水乡。心不轻是小巷，爱在心底徜徉。依旧花开桃红，引我憔悴模样。几番轮回，几番相思，几缕幽香。炊烟是远行的人们最初的乡愁，乡音是历久经年不变的乡愁，故乡是千里万里抹不去的乡愁，祖国是海外游子最深沉的乡愁。让我们用掌声有请歌唱家阎维文、殷秀梅为大家演唱《致祖国》。中国。
各位亲爱的来宾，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型电视纪录片《记住乡愁》第四季开播特别节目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请您从2018年1月2日晚间的8点准时锁定中央电视台中文国际频道《记住乡愁》，与您准时相约。好的，亲爱的朋友们，明年再见。再见。